为了联络同济会友之间的感情，国际同济会中华 A 区举办欢乐游行、红会宣导甲趣味运动会，和大家透过这个活动凝聚同济会友的向心力，未来当继续为了社会提供更加稳定的力量。会中同时嘛邀请消防甲警察单位来宣导红会观念甲欢乐意识，和大家伫咧活动当中买当提升相关的知识。在书记的介绍之下，参加同济趣味运动会选手陆续入场，展现运动精神和热情。这个活动已经举办很多年，主要目的是邀请所有的同济人做回来同款，并且联络亲子的感情。江主席也表示，为了让大家可以运动又够不太激烈，因此是以趣味竞赛的方式进行，以轻松的方式进行活动。大家平常时较无闲，跟囡仔互动就较少，会当趁着这个机会跟囡仔做伙来进行活动，增进彼此之间的感情。非常之热，啊，运动啊，大家注意小心。祝咱今日运动大会圆满成功。荣幸代表王县长吼，来感谢大家。大家行回来是不是满满的正能量，对不对？哎，给自己掌声一下哈。那我想这样的正能量要感谢大家继续的在我们各个地方哈继续的奉献付出。大家拿出路多都参加全程满满杯，祝福大会成功。苏三乡长苏伟俊邀请大家会当在活动结束了后到附近的景点行行咧。苏三乡有真侪会当佚佗的景点，非常适合一家伙啊，大大小小，前往行行看看嘞。那我们举办这个活动已经好几年了，也都在信息波中。那么大家要注意多补充水分。那在这里也不耽误大家太多时间，天气非常的炎热，那在这里也邀请大家，在我们格力冰营有举办我们那个鸡肉推广的活动，大家都可以到那边来踏青，那顺便买鸡肉回去吃，我们鸡肉非常的优良。那么在另外再跟大家报告，我们的县西日照中心是一个六星级的一个日照中心，欢迎大家有空可以到那边参观。那也有家里有一些长辈也可以送到那边，让我们来照，让他们来照顾。那最后祝我们大会能够圆满成功。消防单位嘛，就代向大家宣导消防安全。引导一下，就是清明节假设有扫墓的话，就是那个要把余烬扑灭，然后要注意一下现场有没有遗留，就是可能还有火，一些那种烟还是一些小火星，要记得把它灭掉。对，然后再来就是。平常在家里使用电器的话，要注意那个要使用有危机开关的插座。那警方是提醒家长，热热期间一定要注意囡仔出国的交朋友状况。这个活动拢总集合了中华 A 区各分会前来参与献花，互会员借着趣味活动增进感情。新中华新闻李炳宏，山西采访报道。